一个视频让你知道一件事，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人deadline越近，效率反而越高，但有些人只要一有压力，整个人就乱了，什么都做不好，甚至自我怀疑，这是不是你身边朋友的真实写照，甚至可能就是你自己？嗨，我是之一，今天我们一起来了解，压力到底是帮你还是害你，以及怎么找到属于自己的高效模式。很多人以为压力是负面的东西，要完全避免，但心理学有一个经典理论 Yerkes-Dodson Law 耶克斯多德森法则，早在1908年就被提出，到现在还是广泛引用。这个理论告诉我们，压力和表现之间其实是一个倒 U 型的关系，不是直线关系。意思是，压力太低，你会感觉无聊，没有动力，表现也不好；压力适中，反而是你表现最好的时候。大脑处在最警觉又不会过载的状态。压力太高，你会感到焦虑、崩溃，注意力被压力本身占据，表现力直接下降。这背后跟一个东西有关 cortisol， 也就是压力荷尔蒙。当你面对压力，身体会释放 cortisol， 适量的 cortisol 会让你的大脑更专注，反应更快。这就是为什么deadline前变得超有效率，灵感也突然变多。但每个人对压力的承受范围不一样，心理学家叫这个为个人最佳功能区。有些人的最佳压力区间比较宽，即使压力很大，还是能保持表现，甚至越战越强。但有些人的区间比较窄，一旦超过临界点 cortisol 过量，大脑反而会进入战或逃的模式，思考能力直接下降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一压力大就脑袋一片空白。心理学家发现，这跟几个因素有关。第一，过去的经验。如果你以前在压力下成功过，比如考试前临时抱佛脚，但还是考到不错的成绩，大脑会记住这种成功的感觉，下次更容易进入高效模式。第二，对压力的解读方式。把压力看成挑战而不是威胁的人，表现普遍会更好。同样是deadline逼近，有人想的是这是我证明自己的机会，有人想的是我要完蛋了。这两种心态会直接影响身体的反应。第三，身体状态。睡眠不足或长期疲劳的时候，身体对压力的承受力会明显下降。本来可以应付的压力，在这种状态下反而会变成压垮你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如果你属于一压力就崩溃的人，这几个方法可以帮你调整。第一，把大任务拆成小任务，减少一次性的压力量。比如一份长篇 assignment， 不要想着我要写完整份，而是拆一层，今天先写 introduction， 压力会瞬间小很多。第二，提前开始，给自己留一些 buffer time， 不要让自己处在压力太高的区域。第三，休息。遇到压力上升的时候，用深呼吸或短暂休息，把身体的 cortisol 水平拉回到适中的状态，再回去面对任务。而如果你是压力下更高效的那一种人，也要注意，长期处在高压力状态，身体还是会累积负担，不能一直依赖deadline才行动，长期下来对健康不是好事。今天你知道了一件事，压力不是完全的敌人，关键是找到属于你自己的最佳压力区间。压力太少会无聊，压力太多会崩溃，刚刚好才是最好的时候。下次面对deadline压力大的时候，不妨问问自己，我现在是在最佳区域里面，还是已经超过了？如果你觉得有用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题材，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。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